我今天才明白，在日本为什么同样是烧鸟，每家店的价格可以差距那么大。查了资料发现，除了和牛，连鸡也要分血统，地鸡和名饼鸡的差价还是很大的。我们今天去的这家店就是日本去年的百名店之一，又到吃烧鸟的日子。他家的主厨啊，出生于陀利萨瓦那家店，就在目黑川旁边。他这个店里是真的很黑，真的黑色就代表质感吗？日本人对待烧鸟真的很认真。一般烧鸟店用的都是名饼鸡，没有血统限制。然后这种高级烧鸟店一般用的地鸡，血统一般在50%以上，要不然就是外来配种配出来的日本鸡。点菜方式就是烧鸟里的欧玛卡塞，大酱会一直给你烤，你可以吃到明天早上。真的，今天的开胃小川是鸡的后腿肉，肉眼可见能烤得比较焦，可能用的是倍长炭，所以鸡皮就算刷了酱，也有很浓的炭香，看起来很像家里炒的糖色。鸡肉里面挤出了油，还微微泛甜，那个炭的味道真的很好。然后是心管，烤出来的样子会比较抽象，但是吃起来却有点像猪小肠，烧鸟版的肥肠，而且是肠头的部分。然后管里面的肥肉特别像那个新疆羊肉串里肥肉烤焦的口感，可以免费无限加的白萝卜，不要放过它。然后是半熟鸡胸肉，他家每一串的分量都很大，就是可以顶2串了。半熟鸡胸肉拿在手上就是沉甸甸的，嚼下去的时候，先能吃到外面偏熟、比较有肉感的部分，里面粉色的就很像肉骨冻，甚至有点刺身的口感。但是它真的不塞牙哎。这边的瓦萨比专门调过味的，它有一点柚子的味道在里面，所以说不愧是高级店，但是价格也比较贵。所以我前几年收拾家里来了一波断舍离，清理出了一堆闲置物品。最近朋友都在闲鱼卖闲置，这个 GUCCI 香水、Switch Lite 游戏机、乐高、拍立得、大疆手机云台、空气炸锅，基本都是没用过的，就10块钱。挂闲鱼出给大家帮，点击评论区链接，上闲鱼搜索阿基就可以找到了。大家平时有什么闲置，也可以挂闲鱼赚点钱。未来我也会持续上架一些闲置宝贝，大家可以多多关注。好了，继续吃菜，然后是鹌鹑蛋。主要是鹌鹑蛋有一个已经要离家出走了，里面它必然是溏心，但神奇的点就在于外面很烫，但里面却是温温的，就很像奶茶里面的加大版爆珠。然后是鸡肉团子，怎么这个声音有点像珍珍？我觉得它肥瘦的比例挑得很好，像新疆薄皮大包子里的馅儿，除了肉感十足，还油脂丰富。加上零星的紫苏叶，它的口感真的很有层次，就差一点姜末了。然后秋葵本身是没什么味道的，能把它烤到恰到好处的那种程度，真的非常的好。但是它带上炭的味道，你就觉得很香，像纳豆拉丝。然后接下来是血干，不管在哪一家都是烧鸟里面的名物。血干真的好看的像精雕细琢的红玛瑙，吃到嘴里是半固体半液体的口感，像是半熟芝士，口感很绵密，很有气孔的感觉。喜欢吃内脏的应该会喜欢这种爆浆的感觉，它们里面其实很像巧克力酱在你的嘴巴里面盘旋。这个烤茄子吃起来巨多的汁水，花刀改的密密麻麻的，像是在喝茄子汤。它是用那种日本那种水果茄子烤的，这个茄子可以生吃。然后是基本功大腿肉，它这个很像是在上面叠了一层北京烤鸭的皮，但它下面的肉又很像砂锅焖出来的黄焖鸡，外面都能看到它的底质。然后就是提灯，大家也都见多了，卵巢的部分不多，就当吃了个大号鹌鹑蛋。卵巢部分的那块肉特别有嚼劲。我在烧鸟店里面真的很喜欢吃鸡翅，因为它真的会有很多种口感，特别是嗦骨头的时候带着一种灯影牛肉丝的味道，感觉把骨头咬碎都能吸里面的汁儿。骨头上面都是炭的味道，脆骨烤的就像猪耳里的软骨，主要特点是不费力。主厨看我在拍视频，然后又给了我一串。我妈开菜就是吃到你叫停为止，接着大家就会让你选主食，我就问米饭加蛋液加肉末加海苔，这样的拌饭怎么可能不好吃？而且它那个肉末里面还有脆骨。总的来说就是他们家店虽然不大，但是气氛真的很好，大酱也很幽默，价格在东京的烧鸟店里也算性价比比较高。喜欢这种对食物有研究和尊重的店，而且推荐指数9.5分，嘎呀！烧鸟，每一次我来吃烧鸟的时候，评论区都会有人说，哇，你好有钱啊！但其实日式烧鸟是在日本非常平民化的一种美食，因为古代的日本根本就没什么可吃的，猪啊、牛啊、羊啊这些老百姓根本吃不起，然后不知道为什么鸡特别便宜所以烧鸟这种文化就在日本兴起了，直到现在。今天我们来吃的这家店，属实长路漫漫，我真的找了好久才找到。日本评分3.66，很优秀，但好像又没完全优秀啊！什么啊？又到了吃提灯的日子，咱们就说几经转折，终于在这片钢铁森林里面找到了它。到7時半予約したの量です。3名で。妈，废话说太多，我们开始吧。店里的氛围还是很装逼的。今天的第一口，它好像是一个寿司，但我不太确定。这一口下去，仿佛吃了一口在海里游泳的鸡，鲜还是很鲜的，毕竟有鱼子酱。我就在想，你们说古代人有吃过鱼子酱吗？咸中带一点点海的那个甜味儿。接下来是玉米浓汤，日本人特别喜欢在里面加芝士，然后是姜葱生鸡肉，搭配了一片美瞳，好怪哦。好了，在这些可以有但是没什么必要的菜之后，终于进入了今天的正题。第一个串鸡心管卷，好绕口。这个部位好像平时没怎么吃过，一口下去那个血管里面是滋滋冒油。或许你们吃过那个九转大肠，里面那个油的味道就和它很像。看这个油光发亮的表面，这个就是真实的诱惑。脆的内脏，卷着软的内脏，口感特别丰富。接下来是我们最爱的蔬菜虽然我不喜欢吃，但大家还是多吃比较好。好像是我的错觉，他们家每一串的分量好像都比较斯文，不是我抠，是我吃到现在根本没什么感觉。里面粉嫩半熟的鸡胸肉，看着就很软弹，发挥依旧很好，进嘴之后那种龟苓膏的吃感，再搭配一点芥末和生姜，你就会发现好的烧鸟店有个特点，就算是鸡胸肉都可以嚼出油水。它
上面那个芥末生姜，其他有点辣。哇，接下来是这个，大家去吃烧鸟店不来一串我都会伤心。他们家这个鸡脖子肉串得整整齐齐的，咬下去的时候肉一点都不松散，每咀嚼一下都能感受到它的弹性，但就是有点油，特别是我最近都吃的太油了，爆了很多痘痘。还好最近发现了这个漾益小陈笔，里面有20%高浓度，祛痘的同时还可以温和舒缓，因为它成分里面还含有牛蒡多糖，所以你涂在脸上不干不痒，而且乳液质地也不会很油，清爽好吸收。它是痘痘肌肤的家中常备款，使用方法巨简单，就是在有痘痘的地方点涂揉开就行，用之后再做好基础保湿就可以了，轻轻柔柔的就把痘痘给去了。好啦，继续吃菜。我一直都认为香菇适合拿来烤而不是拿来炖，因为它里面的汁水太多了，虽然我也不知道那个水是什么。接下来的这串我满脸的笑容就是对它最大的诚意，爆浆鸡肝。话不多说，现卤为敬，它的口感和溏心蛋是一个道理，就是流心鸡肝外面那圈烤的比较熟的部分就很绵软，它包裹着里面还是比较深的鸡肝液体，就是吃这个串是不需要牙齿的，用嘴唇和舌头就可以把它弄碎，滑溜溜的在嘴里像是含了一个果冻，真甜。下一位家里甜虾，这个绿色的我就不吃了，上面是一点调了味的鱼子酱。鸡肉丸永远是烧鸟里面最能满足肉欲的一块，你们永远可以相信加了脆骨和紫苏叶的鸡肉丸，因为它吃起来口感非常丰富，细腻的肉泥搭配嘎吱嘎吱的脆骨，紫苏叶更是激发了整圈丸子的香气。然后是快乐小鸡翅，今天它不应该在千里，它应该在盘里。鸡翅非常优秀，不愧是鸡翅上最难烤的一个部位，鸡皮的油脂特别丰腴，但又不会腻，里面那个紧实的鸡肉和炸出来的完全不一样，谁能拒绝充满炭火气息的烤鸡翅啊？哇，那股焦焦的炭香太爽了。猝不及防，主食上场。第一碗先是酱油拉面，先来口汤，汤底用的是熬了8个小时的鸡汤，它好吃是好吃吧，但就是很没劲儿。我觉得吃烧鸟最后一定要吃亲子冬才行，米饭才能满足你最后的猪瘾。再来一口每家店都有的解腻萝卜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日本人统一把萝卜作为解腻的菜。最后再感叹一下，有了小陈笔之后，又可以安心吃火锅烤肉了，只要有痘痘就涂一下它，轻松搞定。阿基推荐指数8.5分，卡玩意儿。哎，对了，我的提灯呢？在日本已经去过很多的烧鸟店了，但是有没有一家店是我真心觉得它是最好吃的呢？我花了3年的时间对比了很多店，确定了这个唯一的答案。又到了吃烧鸟的日子，它就是我在日本最爱的烧鸟店。他家的店非常的小，每天只接待一组7个人，所以才会这么难约。店里没有菜单，吃到最后的时候才会问你要不要加什么，所以进店之后不用紧张，坐下就直接等着开饭。但其实有点紧张。高级烧鸟店里面打头阵的一般是茶碗蒸蛋或者鸡汤，滑溜溜的蒸蛋像是嫩豆花一样。第一串烧鸟就上了鸡胗，他家独有的那个炭香会在一瞬间被你的鼻腔和味蕾捕捉到，然后就是很香的烤银杏，像是刚从炭火里刨出来的小土豆。接下来是鸡内腿肉啊，在日本内腿跟外腿其实是2个串，他家的烧鸟总共有7种调味，这一串就是有一层薄薄的甜膜。接下来是一小碟鸡胸肉，应该说它是刺身还是烤肉，中间的肉还保留着果冻的质感。然后是烤香菇，我就这么说吧，它这个香菇居然有肉感，然后会有一小碗汤是为了下一个部分，然后是骨肉相连，它就像是鸡肉和猪耳的结合，虽然这个形容有点 low。接着是鸡肝酱，这个鸡肝酱特别的难做，因为它是低温熟成，质地细腻的干泥很快在你嘴巴里扩散开来。接着是溏心鹌鹑 ，damn， 高端的烧鸟店会烤的，外面是热的，里面是温的，这不是我吗？接下来是一道菜，蛋黄酱肉饼，像是在吃怀石，然后是金葱雪橇肉，一种大腿肉衍生出来的肉，是鸡大腿连接腰骨的部分，带着炭火的鸡皮，咬开之后里面仍然鲜嫩多汁。青菜不仅难吃，还很健康哦。烤鸡心一直是我的最爱，轻轻咬一口，你都能看到汁水顺着纤往下流。然后是一个炸春卷，里面是蔬菜泥和肉馅儿，像是用来过渡口感的主食。因为下一个串是他们家的招牌雪干，它里面的口感真的可以用丝绸来形容。这个是鸡心根，甜甜的口味加上一点紫姜末，那个香味中和的非常合适。金葱鸡腿就是我们的老朋友，也是能看出一家店基本功的串，突出的就是一个韧而不脆。然后是鸡肉丸子，这个串按理来说应该会很干，但我咬开之后惊奇的发现里面仍然很多水。最后是提灯，我说它好吃吧，这不是下水吗？但是我就是喜欢蛋液搭配上甜酱一起在我嘴巴里面融化的感觉。喝口热汤就到了最后的主食环节，这一碗其实是一个双拼，亲子冬加肉末饭。看视频可能觉得并不多，但是你吃到这里真的会很饱。烧鸟好不好吃，我觉得真的不能只看食材的选择，大酱的手法可太重要了。阿基推荐指数10分，卡玩意儿，哎呀真的好吃。